在影片开始前呢，大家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蔡。我看到今天我特别的有活力。你刚刚来为什么说我穿那个医院的？什么医院的衣服？哎、欸，我这边是有垫肩的，好吗？好啦。今天我们邀请了一个大明星，他很会跳舞，又很会唱歌，而且是妹子。他之前呢，在综艺节目非常活跃，我都看到他很多那种，就是跳舞，康熙的时候一直跳舞。让我们欢迎盈盈。嗨，大家好。哇，看盈盈没有穿鞋。你这样很干净啊，因为有请人打扫啊，这样很好。但是我觉得有些地方更帮你收纳，我有收纳的那个强迫症。你看像旁边那个线，我就很想要呀藏起来。哦，我们家就走一个就是野性奔放风，我看得出来。不会，但是相对的就是会温馨，就是很像真的有人住。要不然是鬼住吗？因为很多人会把它收得像样品屋。之前在美国的时候读书，我们就会在网络上看那个康熙来了，然后就会看到他。那时候大学生里面已经节目收了十多年了，然后我们还去苟延残喘在演艺圈啊！不要这样啦！哎呦，那你知道我有一个换衣的主题吗？我知道，我有看到你跟韦恩换衣，就是衣服的中间都出了一些问题，好像没有布了还是什么。你知道我特别找韦恩，就是因为我觉得他衣服应该会比较冷静。然后我找韦恩之后，发现他的衣服也都很不冷静他在结婚以前，他其实是蛮狂野的一个人，然后都去一些海岛国家，所以他的衣服都是很多是那种拖尾。可是我觉得你也是一个很狂野的人。我今天还好吧？我今天有书生的气息。就你平常不是一个狂野的人吗？其实我还好。所以我邀你吃裸体火锅，你不会来？哈？怎么了吗？有然后就是很多时候会在那个海边就是裸泳，所以我在台湾想创造一个裸体火锅，但是没有人要跟我吃。我不会加入，就不会穿内裤。可以有比基尼吗？有比基尼我可以、哦、可以啊。那我们从比基尼火锅开始。我今天为什么要这样答应？好，可以剪掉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来看衣服了。你先给我看你的衣服，好不好？我今天真的不知道你会就是什么样的东西是你会喜欢的。那我就想说，因为我觉得你是一个很奔放的人，就是个性很活泼的人、嗯，所以我就帮你准备了一个哈。是他中间也是出了一点事情，你知道吗？不是他出很多事情这是等一下要马戏团了吗？我跟你讲，你要去墨西哥或什么，要去巴塞隆玩的时候，他就带个短裤，他就是超级夏天呐、啊。然后中间就是这样，没有要跟你合起来。那我想看下一件，对，有一件华服，它是一件长的，中间也是就是哦，这件很美，这件还不错。那我相信大家应该觉得不想看我穿这件吧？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一定看到这一件就已经太兴奋了。看到这件怎么办呢、啊？这件我有啊，这件你有？我想说我自己不敢穿。还有一个就是，因为我即将要去泰国玩，然后我就想说我就。买了一件就是这样子，它就是下面是连接着，有点像裙子的。哦，这件蛮美的卡。这个对我你来说布就太多了，开叉裙子跟上面一个马甲。好的啦，第一件吗？我想看小丑。第一件吗？什么小丑？尊重。因为通常我观众不喜欢看我穿就布太漂亮的。因为这件很漂亮，虽然我都没有穿过。自己都没穿过，然后他说这件超漂亮的，你一定要穿哦。我想明白一件事情，因为他刚刚说这边可以拉开，对不对？但我看他标签在这边，他应该是后面，这才是前面啊。没有，他就是前面。我问那个商家，他就说这是前面。啊、其实你要穿后面，但是我就要跟他穿前面啊。没关系，你说我就想尽办法。把它完成，对，把它完成，完成。那你今天呢？我会让你去我房间挑一套衣服，但我也有帮你选一套，那一套是我平常擦玻璃在穿的。啊，擦玻璃？五六七八，擦玻璃，擦玻璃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到房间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帮你准备的就是床上这一件，穿起来就是我觉得是很性感，没有露，但是呢，很贴身很贴身。它的曲线毕露，在里面打开也都是。哇，你的衣服没有在输的天哪，还好了，这边是还好的。来，我跟你讲，我帮你配那件粉红色，可以帮你配对。我帮你挑的就是身材可以显露，但是你不太想要这边露出的话，那就是這。我很喜欢这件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要帮我们家外面的人选，今天他要当粉色芭比还是红色辣妹？傻了吗？粉色。粉色吗？请投票。擦玻璃那个。男生跟女生选不一样男生只看肉。好，那就那件啦。哇，你好，小丑，小丑，不是小丑，你看有多好看。下去。你笑什么笑？这像哪一只鹦鹉？是这个花色？
什么鹦鹉啊？很好看啊，来，还是我这次泰国就穿这个。你最好穿了，然后给我拍很多照回来哦。我应该会把它反过来穿。他刚刚一直站在正面，然后他要反过来穿哎，好看啊，很好看。你这样走在墨西哥，走在一些西班牙，我先看啊，它真的是可以拉成一字，对对对，一字的啊，不行不行，要掉要掉。我觉得今天好像整到我自己。那你要擦玻璃了吗？可以啊。哎呦哎呦！哇哇哇！性感 ，sexy！ 哦，很会擦哎。哎，好了，哇！你要不要这样擦擦看？你不是出单曲吗？对，就是跟小梁哥一起，我的歌曲叫做《我的欧巴一堆哦》，就是请台湾欧巴孔刘。大家都以为我会请一些就是真的是帅哥啊，不是说小梁哥不帅，但是我觉得他的幽默感更来的吸引人。男人是不是幽默感非常重要？而且小梁哥他是一个冷面笑匠，做什么事情都好好笑，都好好笑。所以呢，今天其实我是陪你来换衣服的。什么意思？要干嘛？就是我们等一下要去外面跟店家。宣传你的歌，你要在里面就是开始唱你的副歌哦。我们要穿这样去吗？嗯，这样可以。嗯，你这样才要亲近大家，你绝对可以做到的。为了宣传新歌，我硬着头皮是。对，然后偶尔这边还会外送一个宁波，是不是吓到了？对，好，我可以。OK， 那你先唱一段你的副歌。好。我的欧巴 DJ 哦，哦，这个我会。我喜欢你 DJ 哦。OK， 这个我会。可以。一走进去，我先表演一次给你看。好，给我一杯 latte。我的欧巴 DJ 哦，就这样。OK， 好丢脸哦。我想要请你出来。我是谁吗？大学生音乐。那你可不可以跟我一起跳一段？好，动作很简单，就这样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好，唱喽，六七八，我爱欧巴 DJ 哦，哎，你很棒哎，今天他的衣服你给他打几分？一百。那我的衣服你给我打几分？101。为什么我比较好？我人肉比较多。好，谢谢。Hello。Hello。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跟我一起跳一下非常简单，对，动作简单，就这样，一二三，就交叉打开，交叉打开，好，一二三，就这样。外欧巴的队友，再一次。外的你的队友，谢谢。你觉得今天打扮几分？好漂亮，身材好好，谢谢，身材好好，好，真的是舞蹈出身，哇，真的很棒哦，哎，好好，太棒了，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不好意思打扰了，谢谢，谢谢，不好意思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来来来，因为呢，我们我出了单曲，知道他谁吗？我知道，泡水的孔刘。孔刘，没错，然后他出了单曲，所以今天要来跟你大挑战。动作很简单，就是交叉打开，交叉打开，然后五六七八。外欧巴的队友，外的你的队友，谢谢。有哎，成功哎！平常他都在电视上，今天看到他整个造型，给他打几分？100分。那我的呢？是101，因为有我没有。OK， 算过。那你觉得他本人亲切吗？给他的评价。很瘦，很漂亮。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謝謝今天呢，依依想要来唱一下这首歌的一段，然后教你们一下这个舞蹈，然后跟他一起做一个。很简单，动作就是一二三四，对，交叉打开，交叉打开，然后旁边四下。或者是交叉打开，交叉打开，画面四下。外欧巴的队友，我没得你的队友，可以，谢谢。啊，你在扫地哦？你在拍片哦？没有，你也在拍片哦？那个
好像是什么忘记了，知道了。唐英英啊，英英啊，那我他的新歌一定要跳一下，哎、欸，现场奔狼狂哦！啦啦啦啦啦啦啦，我爱欧巴的队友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，我爱的你的队友。好不好看？嗯，好不好看？好，我们终于回到家了。那刚刚的大挑战你觉得好玩吗？我觉得很好玩的、欸，因为我很少真的在没有制作单位去沟通的情况下接触到民众。对，因为他们也很难得可以见到电视里面，所以就是会紧张又兴奋。我会觉得这种接触是很好的。好啦，那英英，你以后还会跟我拍片吗？会，而且我希望邀请你来我的频道，因为你会打高尔夫吗？哦，我会。你会打？我打到人了。我爸本来16岁要。把我训练成高尔夫球手，那你是厉害的耶！我很久没打，但是我应该当时算厉害的，只是我讨厌打，每天都一定要练到100到200颗，然后我就会很生气。反正呢，就是大家可以敬请期待一下，就是我跟英英未来的合作。那这边是英英的新歌，然后她的频道在这边，好不好？大家喜欢的话可以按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。如果有希望看到我们有什么合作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留言哦。那大家拜拜。拜拜。